透过画面可以清楚看到，这里是位在文化大学的后山情人坡。猛烈风雨是让不少骑机车的学生根本连站都站不稳，是摔得人仰马翻。一旁还有3个人要去解救风雨中的路人，也是挡不住强风的吹袭。其中1人是跌倒在地，要让另外几人来扶他起来。更有机车骑士是连人带车就直接摔倒在地，也有不少学生是摔倒在地上之后是久久站不起来。一旁的校园警卫看到随即过来帮忙搀扶推车，才能站起来到一旁的校舍内躲避风雨。更有一位女学生是不敌强风被吹到路边，就连吹在身上的雨衣整件也被吹破。先来看稍早的现场画面。这发生在文化大学的恐怖景象，就是因为受到风神台风外围环流和东北季风共伴效应的影响。接下来属是针对台北市北投和士林区发布了路上强风特报黄色灯号，预估今天到明天晚上都有阵风8级以上的几率。而素有雨伞分场称号的文化大学，就有学生是把风强雨骤的惊人景象放上了社群媒体。整个文化大学校园内就看到强风浩雨是大到风雨像是横着猛灌，更可以看到校舍内的2个学生望着外面的超狂风雨，是根本就不敢往外走。另一头景象也很惊人，就看到风雨是不断的灌入校园中楼层最高的教学大楼大人馆内，学生是在里面因为看到外面风强雨大，犹豫了半个小时才冲去对面的大人馆上课，但也因此是身上衣服全湿，鞋子也无法幸免来进水，让他是发完大叹，只是要上课而已，怎么就那么艰难？最后在校方应变小组紧急开会后决定，今天下午3点到6点所有课程停课，而明天日间学制所有校区课程改采远距线上进行，让学生们能够免于在这样恶劣的天候下还得到校上课的尴尬窘境。